你好，张太太。刘乡里啊，麻烦您再帮我查一下吧。哎呀，您前天来过，我就帮您查了，币行真没有您丈夫张景发的账户。可是我们也是殷实之家呀，撒手西归，1分钱都没给家里留，这实在不合情理呀。刘乡里，我求您了，麻烦您看在我们孤儿寡母的份上，再帮我查一下吧。好吧，我再让人查一遍。不过这盐城不止我们一家银行，您再到别的银行查查。就算是大海捞针，真要捞到了，也是后半生的寄托。啊，多谢刘乡里。不客气。哎，张太太，您坐那稍等，好吧？好。没人啊？那咱们怎么着？咱们等一等。好。张太太，不好意思啊，让您久等了。我们刚才又查了一遍，还是没有查到您丈夫的账户。这盐城银行不下50家，您丈夫会不会把钱存在其他银行？您每一家都查问过了吗？这几天我都问过了，都说没有他的户头。刘乡里，你说会不会是有人想赖账呀？看您说的，正规银行都有详尽的账目，即使有1、2个无良的职员，也不可能把储户的账目一笔勾销。张太太，会不会有另外一种可能，就是您丈夫会不会用别人的名字，或者是假名字开户？要是那样的话，那就不太好办了。我看您还是回家再好好找找。如果真要是把存单能找出来的话，那事情就简单多了，好吧？好，谢谢你，刘乡里。哎呀，不客气不客气。哎，张太太慢走啊。好。叶律，这一次张景发的案子是你来了军管会安保组的第1个案子，打起12分精神，干得漂亮点。那还用你说？再说了，还有咱们小许同志在这监军，我怎么也得表现一下呀。什么监军呀？我就是想跟着你们拜你们为师啊。那你可要睁大眼睛，好好看我破案。好。来了，张太太。啊，我们是军管会的，过来复查一下现场。啊，好。来，请进。带我去你们家书房看看。啊，书房就在那边。正好啊，我也想到书房找点东西，你们看看能不能先把这封条撤了。
出去！叶律师怕你破坏现场。进来。死者跟你什么关系？是我丈夫感情好吗，20年的结发夫妻，你说呢？不见得吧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知道你丈夫死了以后，你直接去大戏园看了一出戏，马老板的借东风，可是一票难求啊。这是哪个不得好死的乱嚼舌头？我当家的出事以后，我连吃饭的心思都没有，怎么会去看戏呢？还借东风？我先借把东风把他房子点了。那看来是谣传了。你若不相信，就把他找来，我和他对质。街坊邻居的对峙就算了，我们安保组也不是吃干饭的。你一看就不是那样的人。还是老总有见识。可是刚才我们在门口等了你半天，你没有去看戏，那你去干什么了？啊，我是去银行了。那个死鬼一走啊，是一了百了了。可是家里连隔夜粮都没了，我们怎么活呀？我是想呀，他是不是在哪个银行存着私房钱呢？可是那些银行都不承认。老总，能不能拜托政府帮我查问一下？去银行了？啊，盐城那么多银行，真是够你累的。这2天家里卫生也没有打扫吧？连吃饭的心思都没有，谁还有心思打扫房间呀？饿死都不怕，还怕脏死啊？家里的佣人呢？老爷死了，佣人也不干活了？这哪里还有什么佣人呢？新社会不是反对剥削吗？佣人早就辞退了。老季，带回去。准吗？不是主犯就是帮凶，错不了。哎，叶律同志，你说他是嫌疑犯，你有证据吗？我说是他就是。你们凭什么抓我呀？现在是新社会，明明是一时小你抓人要有手续，你不能犯纪律。好啊，你们不依不饶的。我们现在回去办手续。为难我辅导人家干什么呀？人跑了可不怪我啊。季组长，啊，小雨同志，相信叶律肯定不会有错。张太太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我们有几个疑问，想请您跟我们回军管会详细谈一下。我不去，我又没犯事儿，你们凭什么抓我？不是抓你的，只是想请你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这明摆着的事情，还调查什么呀？我哪儿都不去，有种，你们打死我，我正好追我那死鬼丈夫去。别哭，别哭。要证据是吗？跟我来。我不去。走啊！我不去。心虚了。刚才不是还要吵着去找你丈夫吗？怎么现在连案发现场都不敢去了？好，去就去。为人不做亏心事，半夜不怕鬼叫门。
你丈夫死的时候，你在不在家？啊，我出去买菜了，回来的时候邻居跟我说，我家好像响了一枪，我就到书房去喊我丈夫，没答应，推门，门也从里面锁上了。后来我就报了警，是你们军管会的人把门撞开的。我看过现场的报告，你说的一点都没错。也就是说，你是和我们的人一起进的这间房间，在此之前没有任何人进去过，对吗？反正我没进去过。我们的人勘察完现场，于是就用封条把门封起来了，也一定跟你交代过，结案之前不许任何人再进去，对吗？是，说了，我没进去。这封条还是你弄开的呀？你开门之前还是好模好样的，对吧？没错。老季，爸，帮我拿一下。哦。出任何事情我负责任。我了。你说你丈夫出事，一直到我们的人到达，这段时间没有任何人进过书房。那么请问，是谁清理的地上的脚印儿？我去现场看过了，现场有很多人的脚印儿，唯独没有一个人的，那就是你丈夫张景发的。你胡说！侦缉队的人把门撞开的时候，明明满屋都是我丈夫的脚印，我看得真的。后来侦缉队，军管会安保组。对，后来军管会安保组的人还拍了照，拍照的就是这位老总。老总，你不会红口白牙的说你没拍照吧？叫同志。野驴在搞什么？不是有死者脚印的照片吗？有啊，我看过案卷了。那他这是在诈供啊！耶律齐在解放前号称第一神探，如果他仅仅靠诈唬，不会有这么大的名气。先看看吧，看看他怎么破案。什么神探？吹牛皮吧！大伙啊，不要先入为主啊！不管怎么说，我也是个老地下党了，可结果呢，还是栽在这个人手里了。所以说，他还是有本事的。这个是我们从现场照的脚印照片。从照片上看，你丈夫很有品位，穿的鞋很名贵吧？是他生日的时候我给他买的，那还是解放前的事了，从美国的水兵手里买的，可花了不少美金呢。鞋合脚吗？当然合适了，谁会花那么多钱买一双不合脚的鞋？那不是脑子有病吗？没病就好，脑子没病，看来是我们的照片有病。怕你眼睛不好，我们把照片专门做成了幻灯片。看，上面的足迹是我们从现场采集到的足迹，和你丈夫的鞋完全吻合。但问题是，鞋的前边、后边两头是模糊的，只有中间是清晰的，这说明什么？请问，这说明什么？我怎么知道？这么好的鞋，不可能两头翘，而且鞋是合脚的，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老季，这是你送你丈夫的礼物吗？没错。稍等一下。莫名其妙。
大虎，麻烦把这双鞋换上。请跟我来。大虎，请你在这张纸上踩一脚。谢谢，你的任务完成了。是大虎。大虎，哎，别生气，大虎，看到了吗？真正合脚的鞋踩出来的脚印应该是这样的，前面、中间、后面都是清晰的。张夫人，麻烦你把鞋脱了，把这双鞋穿上。不要不要，睹物思人，我难过。张夫人，请你积极配合政府的工作，把脚上的鞋脱了，换上地上这双。好，请你站起来。麻烦你在纸上踩一脚。好，谢谢。看见了吗？这和我们现场采集的脚印一模一样，前后两头是模糊的，只有中间是清晰的。这说明这根本不是张景发的脚印，而是别人穿着他的鞋踩上去的，而且那个人的脚要比他小，所以才会产生这样的脚印。我说的对吗？不用狡辩了，我的推理足以告诉你现场发生了什么。都打起精神来，听我耶律的推断。我的推理是这样的。怎么样，张夫人？我的推理还及格吗？都是梦话。书房的门是用钥匙从里面锁上的，外面根本没法上锁。如果是你说的那样，我出去以后
是怎么把门锁上的？锁门的不是你，是杀人的凶手。我勘察过，你们家住在1楼，书房的后面就是一个院子，院子里就有晾衣服的长竹竿。血口喷人。如果是你说的那样，那书房的窗户又是怎么从里面插上的？难道是鬼插的？没错，就是鬼在里面插上的，而且还是女鬼。窗户是这样插上的。哎呀，肯定是出大事了！我听邻居说，刚才我家好像有枪声。张老板，张老板，这是怎么了？都是你的一面之词，你有啥凭证？行了，哥为你骄傲。这要是放在以前，这案子就算是破了。可是嫌疑人并没有招供，哪那么容易招供啊？俗话说得好，人心如铁，王法如炉，不怕他不招。什么意思啊？他要搞刑讯逼供那一套啊？季组长，你说呢？啊，必须承认，耶律的推理天衣无缝。什么天衣无缝？那是唯心主义，我们看重的是证据，对吧，署长？啊，我个人倒是觉得耶律齐的推断滴水不漏，合情合理啊。不过耶律啊，我们不是作家，不能光讲推断，我们讲的是证据。给我3天时间，我把证据交给你。倒也不急于这么几天，只要把案子做实了，证据确凿，多几天也没关系嘛。那先这样吧，散会。大虎同志，干什么？咱们这案子也算破了，这双鞋你就拿去留个纪念吧。我看你那鞋底都快穿破了，咱也穿穿皮鞋。你想让我犯错误吗？这是政务，你没有权利私自处理。哎，你刚才那种行为叫拍马屁，你知道吗？这叫一报还一报。他逼我吃辣椒，我就给他穿晦气鞋，跟我谈什么唯物主义，无就是怕沾上晦气。你以为人大伙刚才不要这个鞋，就是因为这个啊？你太小瞧咱们的战斗英雄了。哎呀，这是官官相护，哪朝哪代都是一样的。别扯没用的，打个赌如何？赌什么？你说啊。谁输了，这鞋谁穿3个月。好，3个月。大虎，哟，有任务啊？啊，去办个案子。啊，我来跟你。什么案子？不该你问的，别瞎问。什么态度呀？对我还没有油声敬意呢。刚才听我讲，听得那么认真。走，别那么多废话。大伙，
我来是跟你求证一件事情，你是为什么不肯收下这双皮鞋呢？这是证物，能随便收吗？要不是从死人身上扒下来的，你能不要？看我这双鞋，是从一个日本军曹尸体上扒下来的。我这武装带，美式军刀，是从国民党军官的尸体上扒下来的。我还有一部徕卡相机，是德国造的，那是一个日本大佐的，那个大佐是我亲手弄死的。怎么的？我怕这个小资产阶级。汉子，赶紧把你拿上。行了啊，3个月啊，没问题。穿到烂，他都不怕，我还怕。意大利皮鞋，只能穿在我脚上。意大利皮鞋，你这鞋是意大利的吗？哎，有什么发现吗？什么都没有。那个死鬼一走啊，是一了百了了。可是家里连隔夜粮都没了，我们怎么活呀？我是想啊，他是不是在哪个银行存着私房钱呢？可是那些银行都不承认。这个人死的还真是干净，存折、现金1分钱都没留下。不是说他刚刚因为倒卖银元受过政府处理吗？会不会是被政府没收了？那你觉得没收了多少钱？我不知道啊。不知道。破案最怕这个不知道。你想到了，就一定要想方设法把它弄清楚，明白吗？我查过了，这个人当时被捕的时候身上只有20块大洋，被没收了。一个做了多年股市掮客的人，怎么可能只有20块大洋的资产？肯定不会。这就是问题。男人赚钱多半是为了女人，如果连他老婆都没有落着的话，我断定，他应该有另外一个女人。你是说，他还有外室？这也许就是他老婆联合别人一起杀他的原因。这帮股市掮客，总是拿自己占有了多少女人来作为自己吹嘘的资本。查一下他周围的朋友，不怕没有下落。张景发不是自杀了吗？人死如灯灭，还提他干什么呀？我这人是从来不说死人坏话的。他是死了，你不是还活着吗？什么意思？他在临死之前向政府交了一份检举材料，上面就涉及到了你。我们新社会讲究不冤枉一个好人，也不放过一个坏人，所以我们过来调查调查。他都说我什么了？过多的我们就不方便透露了。总之，涉及到了你的私生活。你想想，你有什么糜烂的资产阶级生活方式和我们新生活格格不入的？真是人无伤虎意，虎有害人心呐！我糜烂，他就好到哪儿去了？他在丽春院包了一个当红姑娘小丸子的事，怎么不向政府交代？小丸子，这么奇怪的名字。这个姑娘还真就叫这个名字了。是日本人吧？还是您圣明。这姑娘原本是盐城市日本宪兵队长的小老婆，盐城市首府以后，日本宪兵队长被枪毙了，她就留了下来，说是给她老公守灵。这日本人也是个骚货，说是给她老公守灵，就守到别人被窝里去了。也不知道给她那个死鬼日本老公收了多少顶绿帽子。张景发就是其中一顶。
叶律同志，那个张景发真的给政府写过检举材料吗？没有。那你刚才说的有鼻子有眼的。我不这么说，能这么轻易的调查出他背后的故事吗？可你也不能骗人呀。恕我直言，我看你还是合适去档案室工作。为什么？你说为什么？咱们平时接触的是什么人？地痞流氓、掮客奸商，你跟他们讲道义，你不是傻吗？反正我觉得你也不应该骗人。那好，如果有一天，我这样的人遇到了紧急情况，想要问你借枪，你会借给我吗？不借。军管会有规定。你宁可听那些规定，也不顾我的安危。那他规定就那么写的，我有什么办法呀？好吧，话不投机，各奔东西。哎，跟着我干嘛？我想过了，虽然我不能借枪给你，但我可以带着枪跟着你。如果你有什么意外，我能保护你。不，我不需要你保护，你把你自己保护好就行了。我刚才说的就是提醒你，遇到情况了记得拔枪。但是你没枪啊。你怎么知道我没枪呢？哎，哪儿来的？黑市上买的，军管会规定也不允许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对不住了，先生，你不是个实在人，我不愿意接待你。为什么说我不是个实在人呢？你说你是花间的常客，可你连个瓜子儿都不会接，显然我不能相信你。姑娘，刚才我可是拿这个手亲自接过来的。这个应该拿嘴接。不是我不接呀，是朋友之妻，我不好欺。朋友？请问是哪个朋友啊？张景发，张老板，是我的好朋友。我又不是他的妻。哎呦，你说这话可伤人了。张老板平时没事就跟我们提起你，口口声声说跟你多么恩爱。几日不见就如何如何的想念，怎么这话到你嘴里就变得薄情了呢？是吗？那他这么长时间没来，是有多恩爱，多思念呢？要真是一日不见如隔三秋，那这么长时间，岂不是一辈子都过去了？我知道张老板喜欢你哪一点了。虽在欢场之中，可仍然是个深情人。你这个人倒是挺有意思，看上去挺洋派，说话倒挺会咬文嚼字的。我告诉你，我跟张先生交情根本就没有那么深，况且他是个骗子。为什么说他是个骗子呢？他已经很长时间不敢来找我了，据说是他夫人不答应。以前嘛，才能算是个理由，现在还有这个必要吗？为什么现在没有这个必要？你到底是不是他朋友？姑娘，这种事儿，我不主动问，他是不好意思主动开口的。你看看这鞋，你眼熟吗？前几天我去他家玩，我就觉得这鞋好看，说穿走就穿走。你说说我们是什么关系？哟，那可真是交情不浅呀。你呀，也得理解理解他。家外有家这种事儿，不是什么体面的事儿。人家老婆要知道，一发威
他可不得躲几天。他以前吧，确实怕他老婆怕得要死，可是现在呢，他为什么还要怕他老婆呀？为什么现在他不怕了呢？这是个秘密。那你更要跟我讲讲了，下次我见到他，好好跟他开开玩笑。不能白告诉你。哼哼。张景发的老婆和军统盐城站的站长有一腿，所以共产党来之前，他当然很怕他老婆了。是马扶摇吗？那个人叫什么我不知道，但是张先生说，好像是姓马。可是现在已经是共产党的天下了，那帮军统早就被共产党追着屁股撵出了城。他居然还说他怕他老婆，这么长时间不敢来找我。你说你的这个朋友是不是个骗子？郑健，叶吕奇，手里拿了什么？钱。谁的钱？他的。把他带出去。穿着政务逛窑子，你说话给我注意点。我要是真干什么了，被你抓住，我没话说。问题是我什么都没有干，衬衣领子都没解呢。你个蠢货！我刚才在办案，你来捣什么乱？他娘的敢骂我！办案？这什么地方？这是窑子！你让一个窑姐坐你腿上聊天，聊天还给钱，你说这话能让我信服吗？啊！我说的都是实话，我在办案，信不信是你的事儿。我问你，你跟个姚姐聊什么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我聊什么？为什么要告诉你呢？再说了，谁说办案不可以跟姚姐聊天的？满大街都是人，怎么不聊？跑窑子里聊什么？那是我亲戚。啊？亲戚？我可以走了吧？郑健。你不认识我，不知道我是谁啊？少废话，郑健。月光下的城，北风中是谁的白雪皑皑，凌乱的脚印，冻僵的行李不必打开，免得逃避难为情。
总是对我很慷慨，交给我的心习惯了偏执的距离，一再小心也逃不过易碎的你。在哪里等着你来把这心打开，别说你不怕被害，在哪里等着你回来，来去也许不该错过彼此的精彩。总是对你很慷慨，交给你的心天真的跑进风里，不再小心一路上逆风而行。在哪里等着你来把这心打开，别说你不愿被爱，在哪里等着你回来，来去也许不该错过彼此的精彩，在哪里等着你来把这心打开，别说你不愿被爱，在哪里等着你回来，来去也许不该错过彼此的精彩。是不该，那么一定是精彩，精彩的不该。